唱歌如何更好听呢？有4点和您分享。第一，除了基本的音准、音高，还有这首歌曲的基本的风格外，第2点一定要记得是通过横膈膜的控制气息。第3点一定要有恰到好处，像说话一样的声带闭合。第4点，字正腔圆。更多唱歌技巧，欢迎您点击关注我。